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就要跟大家来说说这个睡眠这点事儿啊。对的。这怎么能够帮助我们大家更好的来睡眠来休息？就先说第一种嘛，很多老年人都会有这种情况，就往这一躺，哎，你就觉得首先胸闷，然后就痰多，你就听很多老年人经常睡觉了，就听那噗一口，刚躺下，又来了，这没了。平时白天活动没事儿，对，只要躺着，可能就开始有痰。在老年人好像当中这种状况比较多，这是属于什么原因呢？这种呢，它有两种，一种是呢，它只是咳，它不失眠，这种就是我们原来讲过的心肺虚，它这个肺里边有积痰，它会影响到它无法平躺。另一种就是会睡觉不好，会失眠，这种失眠就是痰湿扰乱心神。我们这有个题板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这几种就是我们最常见的，就是有一些外在的因素干扰了我们的心神，导致我们睡不好。那么像第一个你们说的这个胸闷呐、痰多呀，这种失眠的人，他有一个最大的困扰就是他困得不得了。实际上他很疲倦，他总想睡，但是他躺下他就难受，睡不着，他就睡不着。这种人千万不要喝牛奶来催眠啊，不能，因为这是痰湿引起的失眠。喝一个跟牛奶差不多的东西。就是杏仁露，就外头买那铁罐那种吗？那种呢，如果它是纯杏仁做的也是可以的，但最好在家里我们可以自己做。自己做的呢，你确保它是天然的，没有防腐剂啊。杏仁但是有一个讲究了，咱们先看一下杏仁。您说到杏仁，我就想起来《甄嬛传》里，安陵容最后死的时候就是自己吃杏仁，最后生生给吃死了。是吧？你看这个就是苦杏仁，这是药房买的，所以咱们要买杏仁。来，孩子抓一把吃，好吃着呢。来吧，咱俩一人一半吧。哎，这真的有毒吗？这个是有小毒的啊。要想吃死呢，就是一般来说小孩容易，就是过量的话是会有生命危险的，它容易引起我们窒息。这个是做药的，中国药典是有规定的，你超过6克以上那是要处方的。我们要吃这个杏仁露就得去超市，你要买甜杏仁，就这种。对了，这种甜杏仁。有的它也炒过了的，要买生的吧？买生的，有的它也会给你包成杏瓣儿，就是这种像这种样子差不多，但是它是白白的啊。要记住啊，这两种甜杏仁跟苦杏仁它有一点区别，就是苦杏仁会比较瘦一点，甜杏仁会胖一点。你自己你把这个剥开看，对，你把它剥开看，这个会圆一点，这个胖胖的，对，这是它俩的区别。所以我们吃的时候要吃这个甜的，甜的呢要买没有炒制的生的，生的才化痰湿的效果好啊。生的，我们怎么吃呢？如果有豆浆机最方便，把它放豆浆机里边，然后呢加水，然后给它打成杏仁露，它直接就煮开了嘛就可以。如果家里没有豆浆机呢，就拿一个榨汁机，我们把它放在里面，也是加水，然后给它打完了以后呢，你再下锅去烧开就可以。这么简单。非常简单。这个呢营养很好的。它跟牛奶的功效是一样的，然后喝了以后呢，它就是化痰的、下气的，然后慢慢那个胸闷呐、那个痰多的效果，那个现象呢就会减少了，然后呢就不会有这个困扰，人就会睡得比较舒服。所以但是买杏仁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分清楚，一定不能买中药的这个苦杏仁，还有不能买大杏仁，不能买这种。对，像这个大杏仁，它叫美国大杏仁，它其实是扁桃，那么在新疆把它叫巴旦杏啊，它是一种桃仁儿，这个真的就是我们用来当干果来吃的了。